一命二运三风水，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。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小酱之命理讲堂。今天小酱之主要给大家讲讲，把左手并拢，上面有几个洞，就证明你是什么命。在中国传统的命理学中，手相学一直占据着重要的地位。人们相信，通过观察手相，可以揭示一个人的命运走向和未来的生活状态。手掌的纹路、线条以及手指的形态，都能反映出一个人的性格、命运以及财富的积累。而其中，左手掌中的洞无疑是一个特别的命理符号，它可以揭示命运的潜在走向，帮助我们判断是富贵命、小康命、穷鬼命还是乞丐命。本视频将以左手并拢、掌中有洞为切入点，从手相学的角度探讨这一命理特征对命运的影响，并深入分析通过手相了解个人财富与命运的可能性。第一部分，左手并拢的象征意义。在传统的手相学中，左手常常被视为先天命运的象征，而右手则代表后天努力。左手并拢的状态代表着一个人所拥有的天赋、遗传和命运的基础。当左手并拢时，掌中的洞可能成为一种特殊的标志，它不仅揭示了个人的命运基调，也指引着未来的财富走向。天赋与命运的指示。左手掌中的洞往往象征着某种未完成的命运任务或潜在的机会，这些洞代表着缺失或不完全，可能暗示着此人有待完成的财富积累、人生目标，或者是需要化解的困局。也有人认为，掌中的洞是命运中的弱点，在某些情况下，这种特征与贫穷或不幸的命运相连接。命运中的挑战与机会。与其说这些洞是命运的缺陷，不如说它们是命运中的挑战与机会。在手相学中，洞的出现往往不是一件坏事，它也可以被看作是一个指引，提醒个人应当如何调整自己的人生路径，寻找财富和幸福的钥匙。第二部分，富贵命与左手掌中的洞。富贵命的象征。在许多手相学的解读中，如果一个人的左手掌中有多个洞，但这些洞均匀分布，并且有较深的纹路相辅相成，那么这样的手相通常意味着富贵命。虽然掌中有洞，但它们并非代表贫困，而是一种财富的象征。洞的存在可能表明，这个人天生拥有某种特殊的运气，可以通过智慧、机遇和努力积累财富，最终成为富贵之人。财富的积累与转变。富贵命的人往往在年轻时可能经历一些经济上的困难或者挑战，这些挑战类似于手掌中出现的洞。然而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经历过这些考验之后，个人的命运会发生转变。随着洞的愈合，财富与机遇将逐步汇聚，最终实现从贫穷到富贵的蜕变。这些人的财富不仅仅来自于运气，还与他们的智慧、努力和耐性密切相关。财运的外在表现。富贵命的人，除了手相的洞象征外，他们通常会拥有较为显著的财富征兆，比如生活环境优越、事业顺利等。他们的富贵并非偶然，而是多方面努力的积累与巧妙的机遇相结合。左手中的洞可能会在某个关键的时刻成为他们人生转折的标志。第三部分，小康命与左手掌中的洞。小康命的象征。小康命通常指的是那些生活中不缺钱财、家庭稳定、事业有所成就的人。对于左手掌中有洞的小康命来说，这些洞可能不深且不多，它们代表的是一种温和的生活状态，而非极度的贫困或富贵。左手掌中的洞更多的象征着平稳而渐进的财富积累过程，虽然没有极大的惊喜，但也是一种安稳的生活。稳定财富与稳步发展。小康命的特点在于，尽管没有富贵命中那种突如其来的财富暴涨，但却能通过一步一个脚印的努力，稳步积累财富。左手掌中的洞
暗示着此人在年轻时可能会经历一些轻微的财务困难。然而，这些困境是暂时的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生活质量会逐渐提升，最终达到小康水平。3、适度的幸运与努力。小康命的人，虽然他们的命运没有过多的波折，但也没有特别的富贵机会。这类人通常会通过踏实工作与谨慎投资逐步积累财富。他们的命运并非一开始就充满幸运，但通过日复一日的努力，最终会获得安稳的小康生活。第4部分，穷鬼命与乞丐命。手相中的动与贫困。1、穷鬼命的象征。穷鬼命的人往往在生活中面临许多经济上的困境，他们的左手掌中可能有大而深的洞，且伴随有极其显著的不顺运迹象。这些洞常常象征着内在的缺陷或缺失，使得他们在财运上十分不利。对于穷鬼命的人来说，这些洞通常是财富难以积累的象征，代表着生活中的种种艰难与贫困。2、命运的困局与挣扎。穷鬼命的人通常面临较大的经济压力，财富的积累非常缓慢，甚至可能终其一生都未能突破贫困的困境。手相中的洞反映了他们无法轻易打破的命运桎梏。这些人常常努力工作，但似乎总是差那么一点幸运或机会。这种命格的人往往缺少贵人帮助，面临更多的竞争与压力，导致他们很难实现财富的突破。3、改变命运的可能性。虽然穷鬼命的人面临许多困境，但并非没有转机。通过刻苦努力和转变思维方式，有些人最终能够从困境中走出来。佛教、道教或其他信仰的力量往往能为他们带来转运的机会。此外，改变命运的关键还在于自我修行与心态的调整。唯有通过内心的改变，才能逐步化解外在的困难。4、乞丐命的极限贫困。与穷鬼命相比，乞丐命的人生活困苦至极，他们的命运往往充满了连绵不断的艰难与挑战。手相中的洞对于乞丐命的人来说，通常比穷鬼命更加显眼、深刻。这些洞往往代表着一种无法轻易弥补的缺陷，或是生命中的巨大空缺。这些人常常遭遇贫困、疾病、孤独，甚至精神上的重压。他们的生命如同一片荒芜的土地，缺乏滋养和希望。无论他们多么努力，似乎都难以摆脱贫困的困境。手相中的洞则像是命运的烙印，时刻提醒着他们无法逃脱的生活窘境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改变往往显得异常困难。乞丐命的人不仅需要强大的内心意志力去面对困境，还需要外部的帮助或是机会，才能够打破命运的束缚。佛教和道教的修行可能为这些人带来内心的宁静与启发，帮助他们在困境中保持清醒的头脑，从而找到一条改变命运的路径。同时，周围人的关爱与支持也能为他们提供突破困局的力量。无论如何，只有通过内外结合的努力，乞丐命的人才有可能在漫长的困苦中找到生存的希望，并逐步走出贫困的阴影。窗体顶端、窗体底端。第5部分，如何改善命运，转化命格。1、自我修行与调整心态。通过佛教、道教等修行方式，许多人能够在内心深处找到平静与智慧，从而改变自己的命运。这些修行不仅仅是外在的仪式，更是对内心世界的深刻净化与升华。通过冥想、诵经、祈祷等修行方法，修行者能够调和自身的气场，排解内心的焦虑与负面情绪，培养出坚韧的心态和智慧的眼光。即使手相中有不利的特征，内心的修为能够帮助人们化解困境，提升自己应对生活挑战的能力。例如，修行者可能通过积德行善，培养正能量的心态，逐步打破命运的束缚，开创更加顺遂的生活道路。在积累财富的过程中，这种内在的修为与外在的智慧相辅相成，使得财富逐渐流入他们的生活。
2、积极行动与努力改变。无论命运如何，每个人都可以通过后天的努力和智慧去改变自己的生活。手掌中有洞的人，虽然可能面临一些先天的不足或困境，但这并不意味着他们注定要贫穷或一生不顺。适当的行动是关键，只有积极面对挑战，采取合适的措施，才能真正转变命运。例如，选择正确的时机进行投资，做出明智的财务决策，可以帮助积累财富，建立良好的人际关系，拓展自己的社交网络，也能为事业带来更多机会和支持。此外，不断提升自身的技能和知识，增强自我竞争力，也能帮助个人实现生活的质变。因此，命运从不完全是注定的，而是可以通过不断的努力和改变，逐步迈向富贵或小康。手相的洞是命运的象征，但并非绝对。无论你是否有洞，无论你的手相如何，命运并非一成不变。通过努力、智慧与正念的修行，每个人都有可能改变自己的命运。手相的洞只是我们了解自己的一种方式，更重要的是，我们如何面对生活中的挑战，并通过行动改变自己的未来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记得给小酱汁点点关注和小铃铛，小酱汁会继续给大家分享更多有趣的命理内容。我们下期再见。